向前搞早，欢迎收看今日6月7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珠。先开始，咱来关心昨昏6月7日是香港反送中100万人上街头游行满1冬的日子。因为中国即卖硬度香港版的国安法草案，佮引起香港人的愤慨佮不安，大批香港人昨昏嘛上街路游行，有关爆发警民冲突。 防暴警察一边走一边喷胡椒喷雾，因为游行的香港民众行出马路。昨6月7日是香港反送中100万人上街头游行满1年。虽然因为新冠病毒的疫情，反送中抗争暂停要半年，不过香港民众心中的迄把火是无熄。国家中国强推港版国安法加国歌法，和香港民眾更加受氣。限聚令仲未取消，國安法又話要成立，今日唔出嚟。 我係對唔住自己，對唔住香港人，對唔住自己嘅仔女子孫。因為這場遊行無批准，港警也拿起警告逮捕53人，包括2位區議員。民間人權陣線也發聲明，宣布繼續調辦7日遊行。香港特首林鄭月娥昨早起在行政會議被問到，是唔是後悔在100萬人上街了後，恢復逃犯條例立法？這個呢簡單嚟講。 香港在過去1年經歷過真濟困難，每一個人都係記起這個教訓。就係香港係承受唔起呢啲亂局，香港市民係希望有一個穩定安寧嘅環境。在台灣有公民團體加在台香港人，最講在總統府頭前開記者會，要號召台灣民眾在6月13上街支持香港嘅民主運動。香港是屬於香港人的香港。 為此，我們誓言抵抗，但是抵抗帝國的工作，我們不可能獨自完成。對香港嘅局勢，總統蔡英文進前也宣布，由行政院組織專案小組，依照港澳條例第18條規定，香港年度救援行動方案，會提供香港人居留、安置加照顧。公民團體也提出民間版嘅草案，呼籲完善庇護香港人嘅機制。記者綜合報導。 那香港嘅人何韻詩去年來咱台灣參加大港大遊行嘅時，和統促黨破紅冊。台北地檢署昨依照公然侮辱罪、強制罪、甲訛指為等11個嫌犯提起公訴。檢方調查嘛發現講，唔但何韻詩統促黨自本嘛打算要對黃之鋒破冊。台灣去年發起929大港大遊行，聲援香港反送中運動。香港藝人何韻詩當時來台灣支援活動，不過在接受訪問時，互人破紅冊。 警方當場甲當七位統促黨主將黨部、營路主委黃志偉，也有大田島鄉前文化促進會理事梁太負責人，甲因抓起。過了1年，檢方查到依照公然侮辱、妨害自由、及誘發這罪嫌，對黃志偉、梁太負這11名成員提起公訴。而其他的罪嫌是得到無起訴處分。 胡姓被告等11人以強暴方法妨害合法舉行集會遊行，經檢察官偵查終結之後提起公訴。檢方調查發現，黃志偉這人不滿當時反送中運動的理念和訴求，第三何韻詩甲香港政治秘書長黃之鋒可能受邀請來台灣，就決定7月來犯案。而且分工真詳細，想要用破殺甲氣噴這方式表達不滿。不過黃志偉講，全部是伊一人規劃甲指示的。當天早上他們才知道要幹什麼。 所以說，這也不是說大家一起討論來規劃這些事情，而是我自己一個人的想法。當然，這個行為是不對的哈。那我也願意說，知道這個行為是不錯，也是錯誤的，我也願意接受到法律的制裁。黃志偉講，對着伊的激情行為，關於向何韻詩係失禮。伊也強調，案情即陣依然在起訴階段，等到司法判決了後，會接受一切法律制裁。記者綜合報道。 來關心美國荷蘭弗洛伊德的喪禮，昨昏在伊的故鄉德州的休斯頓舉行，超過500人參加。要代表民主黨在年底選總統的拜登，冒影片去慰問家屬。弗洛伊德的小弟上台少年阿兄的時，幾若擺講甲後甜目眶紅。I wake up in the middle of the night thinking about my brother a lot because couldn't believe it at first. 講到激動的所在，弗洛伊德的小弟傷心到袂講嘅，伊阿姨是靠甲強要倒去。弗洛伊德最後一場告別式，包括議員、平權人士500多人參加。弗洛伊德即使佇全世界各地掀起反種族主義，非洲的民權領袖夏普頓講，正義若無法度實現，這場運動就袂結束。The president talks about bringing in the military.
but he not said one word about 8 minutes and 46 seconds of police murder of George Floyd. He challenged China on human rights. Well, what about the human right of George Floyd? 美伫年底大选挑战总统川普连任的美国前副总统拜登，用影片慰问家属，伊讲无应该搁再互非洲的囡仔问讲老爸为什么无去。Ladies and gentlemen, we can't turn away. We must not turn away. We cannot leave this moment thinking we can once again turn away from racism that stings at our very soul. 对岸军啊造成弗洛伊德死亡的白人警察舒凡，被控相关会当判42度刑的劣迹谋杀、甲劣迹非有谋杀连罪，被关押2礼拜了，最尾用死刑方式，伫明尼苏达州的法庭出庭。法院开出125万美金，差不多代表3700万的保释金。另外，有条件开出较加100万美金的保释金。舒凡甲律师拢无意见。后一回开庭是6月29。记者综合报道。世界乡亲做伙来关心今仔日的早报重点，先来看《中国时报》。为着避免上去互医生看的时出现家己开钱医材收费天差咧地，健保署甲自费医材比价网站换新，针对8项民众较接家己开钱买项目定出介绍的限度。定刷了后，即马有8项的病院拢爱降价。这8项内底，特殊功能的人工水晶体做的人上侪有9万人次。来看《联合报》。今年滨高道的车祸有较侪，到目前为止已经有11件，造成4个人死亡。若今年才过一半，不过这个数量已经是去年一档的量，所以代替即马有检出26位，爱大声改善的滨高道，而且伫路线较复杂，也是车祸比例较悬的所在，嘛会派保全去看顾。来看《苹果日报》，金管会昨昏宣布讲，对今日开始要解除限制放空令，还有外资借券限制，对目前10%恢复到30%。另外嘛要取消放令抵纳信用交易应该补差额负担保品发费的措施。这波限制放空令拢总实施83天。来关心6月7日，咱全国大解封了后，除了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但是中4个去宣传去变观光。昨昏咱的总统蔡英文嘛去家人的庙口食好食美，希望鼓励乡亲会当豆豆恢复正常的生活，只要做好防疫，就当在地佚佗，在地食。天气热，想要来一杯凉的，业者的手拢无停过。全台湾慢慢解封，各景点的人也愈来愈多。感觉真好，人潮很多，生意加真好。解封了第一站，经过贵人庙口变观光。总统蔡英文由贵人市长林佑昌带路，先到庙会拜拜，过去食蚵仔煎，比一个赞。好久没有出来吃了。总统之前有逛过基隆这边吗？夜市，你有逛过庙口夜市吗？我以前教书的时候，常常自己开车来这里吃东西。多久以前？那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自台湾头贵人开始算，各地民众自台湾头算到台湾尾，慢慢恢复正常生活。不过总统蔡英文虽然也是挂条条，只敢若食物件时阵才摕来。带总统来吃汤圆，讲一样，大家圆圆满满度过这个疫情。只敢若食好料的无讲政治，蔡英文用行动鼓励民众安心旅游，进行经济。希望全体的国人都可以到处买、到处吃、到处逛。那么多走多消费，让我们的这个振兴期的力道可以更强，让台湾的经济可以更快的恢复我们原来的这个活力。沿路甲热情的民众下手拍招呼，虽然有落雨毛啊，也毋过脚步拢无停落来。蔡英文发现观光行销大赛，必伫疫情了继续拼经济。记者综合报道。政治消息来关心，高雄市长韩国瑜昨昏最后一摆去主持市政会议，而且伫会后嘛甲局处首长做伙翕相。另外，韩国瑜嘛伫伊的面册已经宣布讲，伊袂提起罢免无效的诉讼，一切尊重人民的意志。笑不出来啊！高雄市长韩国瑜甲市府首长做伙翕相，佮会记了笑开一个，化解要离开真唔甘的气氛。初九是高雄市长韩国瑜上尾一届主持市政会议，有真侪支持者来现场，大家情绪拢真激动，表示支持。
翕相翕了后，韩国瑜嘛感性发言来讲家己的政绩，而且爱大家恢复正常的生活。市长被罢免，议长为了台湾民主政治的发展以及忧愁高雄的未来，选择了他悲愤的一条路。台湾民主史上没有这种事情，所以高雄市民朋友这几天心情非常的忧伤，甚至不安、难过等等。我希望所有高雄市民朋友能够把心平静下来。若是伫咧确定去互罢免了后，外界嘛拢要讲韩国瑜敢是会提出罢免无效的诉讼。韩国瑜是透过人面册表示会暂时休困，针对各种团言，佮一再强调讲，一切拢无伫咧我的规划内底，会尊重人民的意志，袂提出任何的诉讼。尊重人民的选择，所以他并不会去提出任何的诉讼。那么也希望这个社会的伤痕或者是对立可以尽快的弭平。在高雄市议会在去各党团协商的时阵，传出国民党团决议会议要提早到7月初10结束，代理市长无需要去议会备询，虽望落尾无立即去协商的议程，不过互在野党的议员听了感觉讲是真无应该。我会认为接下来的议程还是应该要照着走，我们代表市民来行使这个监督市府的权责。如果以这样来背阁来做这样的一个反扑，让指派的市长没办法做报告，这3个月的代理期间，我讲这个是不应该。无的确实感受到真大压力，国民党团落尾无提出，议程也是照常进行，而且决议对甲聘用柯坤元做高雄市议会营务议长来表示悼念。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高雄市长韩国瑜被罢免掉了后，未来高雄市的代理市长的代理甲补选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伊伫接受电台访问的时，伊是强调讲，高雄市民即马上界盼望的是希望赶紧有一个新的市长。若国民党这一边到底要派谁出来选？国民党内目前是希望讲会当找高雄的在地人。1年的变化实在是。那像是海波浪同款。用海波浪形容这1年半的高雄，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真感叹。伫高雄市长韩国瑜获高票罢免了后，刷来的是高雄市长的代理也有补选。接受广播节目访问的伊认为，高雄市民期待的是赶紧有一个新市长。罢免结束完。然后又马上提诉讼，然后又拖了很久的一段时间。那我觉得我个人的看法啦，我觉得这其实高雄市民会反弹，对市民是期待说赶快有一个新市长，然后这个城市重新开机就往前再走嘛。初9下晡，韩国瑜确定无要提出诉讼，中选会按算6月12公告解职，行政院嘛会共这个时阵公告代理人选，要伫2018年选举败给韩国瑜的陈其迈，这回真有可能是行政院指派代理市长的人选之一，嘛有真大的机会代表民进党投入的补选，但行政院长苏贞昌就是无要讲。基于对高雄市民希望市政能够不要有空窗，并且继续运作的期待。以及补选的需要，行政院会让市长不担任代理的市长人选不空白的立刻宣布。高雄市长补选爱伫3个月之内完成，国民党要派送出来选，敢若搁伫找有人点名争新北市长朱立伦，但是户口无落伫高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敢会有这个意愿？我哪可能退休了就退休了。从长久来讲，国民党是不是应该在高雄在地培养更多的年轻的一辈，让在地的年轻人有更多的机会发展的空间？我觉得这也是可以思考的方向。对国民党来讲，现阶段上需要的是团结。党内嘛定调，希望找在地的人才，年岁大约40岁左右。若是补选这届无法度成功，嘛爱看未来，毕竟也是要有亲近高雄的准备。记者郭灿台北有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大部分的所在拢是侪云到好天。咱来看云图，对云图顶头会当看到锋面走啊，高压来啊，小热天气会维持一段时间。要到目前伫菲律宾东南边的海面上有一个低压正在发展，有机会成做风台。那转变风台就是今年第2号的风台。伫咧这个8、6礼拜才会较靠近咱台湾，外围的水汽才会影响咱台湾的东南部。伫花莲、台东南部的天气。
在迄当时落雨机会就会略略增加。不过风态看起来应该是袂入来咱台湾。那今日明仔载这2天，除了东半部、马祖有局部地降阵雨，其他的所在拢是侪云到好天。过到了后，山区有雷阵雨。温度方面，各地今仔日早暗的低温大约是25度到26度，日时是较小热，高温伫33度到34度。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即马是接洗手、喙暗挂条条，真正是有好无歹。因为咱国内别款的流行病，亲像是类流感啊、肠仔病毒啊、天狗热啊，拢比英国减真济。即阵啊6月份应该是肠仔病毒开始伫咧传的时，也毋过甲呾也未开始流行，这嘛是10当来头一摆看到。挂嘴暗、食洗手，民众若是去人真济所在，拢会记得保持社交距离。过去5个月，因为防疫意识，大家拢记条条，嘛连带互国内真济项传染病疫情降低真济。根据疾管署的监测，顶礼拜国内流感的就诊人次比去年同期降低71.1%。英国5月份就进入流行期的肠仔病毒，今年到第23周就诊人次敢若1360人，比去年降低的11497人次减88.2%。这嘛是10年以来头一届6月份搁也未看到肠仔病毒流行的状况。每一年都是5、6月是到高峰啊，那放暑假自然大概也不会有流行的机会。然后如果大家还是持续的戴口罩的话，那应该也不会有流行。若是其他呼吸道的传染病，像讲侵袭性的肺炎链球菌、麻仔、百日扫、德国麻的确诊病例，拢比去年同期降低39%至100%。尤其春天是各国麻的流行季，出现降低其实是真无简单。另外，像讲日本脑炎、羊汤病、境外一日天狗热、本土天狗热的确诊病例，嘛拢比去年同期降低。毋过汉他病毒出血热的病例所增加，今年已经有5例，是20年以来上侪。汉他病毒出血热的话呢，传染的途径是最主要还是吸入这个鼠类的分泌物，那包括像尿液、粪便或唾液。感染汉他病毒之后的典型症状，其实也是会有发烧的这个情形。那另外就是因为有出血热这个名字嘛，所以大家可以想见，就是它其实是会有造成这个血小板下降，然后会有出血的这个状况。若是最近国内武汉肺炎也是继续维持无人确诊，累计443例确诊，目前也有5个人伫咧病院住院治疗当中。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来关心南美洲即阵疫情上较严重的，除了巴西，也有秘鲁。目前秘鲁确定病例有20万人。疫情直透摊开，原因就是真侪人违反封锁令，出门去转食去趁钱，因为对因来讲，无钱过生活比治病也搁较害。南美洲秘鲁疫情新冠感染人数共要超过20万，5500多人死亡。当地3月中开始封锁，6月尾放松，不过数量共要3个月，感染率无共颠倒升，真侪人拢违反禁令。Necesidad nos obliga. Yo también tenía mi tienda, pero lamentablemente no se puede trabajar y ya no tengo recursos para poderme mantener. Y la necesidad nos obliga a trabajar. ¿Qué voy a hacer? ¿Cómo comemos? ¿Cómo le pagamos a la señora? 民众讲，隔离措施拢无顾到大，也个给收入人数的困难。流行病学者也讲，秘鲁大部分拢是靠人三工伫咧讨炭，无本钱一直踮伫咧厝内无出去趁，若无也袂破面死就先枵死。到5月，敢若收到立马就120万人失业，是南美洲有官方记录以来上悬。不过政府又愿叫民众论一下。Tenemos que lograr el equilibrio que estamos buscando con las medidas que vamos proponiendo. 拄着同款困难的也有智利，智利即马有超过13万人感染，2000多人死亡，大部分的病例拢集中伫咧首都圣地亚哥，当地交护病房已经大97%，强要大满。圣地亚哥已经封锁11个礼拜，不过民众拢无顾禁令，四围跑走。La gente no respeta. Sale, por ejemplo, a la feria, que usted vea la feria, que anda mucha gente sin la mascarilla, con niños. Aquí el contagio ha subido, pero mucho. 民众唔听可讲，政府就用强硬的手段，派军警伫咧路下查人。好佳在智利吹背一天新增加4000多例，甲顶礼拜六比降27%，比例新增率甲一个月前比也自13.2%降到1.3%。不过专家警告，当地病毒传染速度并无降，要讲疫情稳定也阁尚早。记者综合报道。即阵全世界武汉肺炎死亡的案例，第一座是美国，第二座就是英国。
英国对这礼拜才要开始执行边境的管制甲在家隔离措施。也毋过有人认为讲，即阵才做伤恶啊！啊，毋过航空业是认为政府安尼做伤牙价，会害经济起了了，打算要告去法院。英国政府上新推出的入境管制措施，主要是针对所有入境的旅客，伫咧入境进前，以书面的方式交代详细接触史、旅游史、甲14天居家隔离期间联络的方式，包括住址甲电话等等。若有违反规定的人，会罚罚款处分。Anyone breaking their 14-day quarantine could face a penalty of £1,000, and that will be a fixed penalty notice. And ultimately, that could also go into potential prosecution and an unlimited fine for failure to comply with these sanctions. 不过，这项禁令嘛，会出袂少例外的情形，比如讲，医护人员甲卡车司机都无受到禁令的约束。那英国所属的苏格兰、威尔斯甲北爱尔兰，当地居民是属于例外的范围。英国官员表示，目前第一波疫情的高峰期已经过去，因为安尼，就要透过入境的管制来阻挡境外移入的病例，嘛预防第二波疫情来发生。不过，进前全球疫情紧张的时阵，已经算是真严重的航空业甲旅游业。原本希望讲，伫咧7、8月旅游大月的进前，防疫措施会当放零，豆豆恢复营运。不过，即马政府阁要推出入境检疫甲隔离，真侪业者是感觉真生气，而且无排除要去法院告政府。It's going to destroy millions of jobs in hotels, guest houses, tourist attractions all over the country during the peak months of July and August. So it's not only irrational, unimplementable, but it's entirely disproportionate to any effect it's going to have on the spread of COVID-19. 记者综合报道。那世界卫生组织是表示讲，即阵全世界疫情犹原是真热辣，一天新的病例共款是超过10万例。虽讲美国的纽约已经解除封锁，也毋过嘛因为弗洛伊德的事件，众人拢走出来抗议，一定会小吸到、小接触到，所以美国的确定病例即阵嘛有增加的趋势。纽约市设备开始第一阶段重新启动，点头开门做生意。即天离第一件确诊病例出现的迄天，拄好是100天。Are you kidding me, man? This is the best feeling in the world. We've been looking forward to this for so long. Absolutely. Cannot tell you, we're back to doing some business. 虽讲真欢喜，毋过小店家对未来无确定性，也是感觉真操烦。Main business we have is with offices and restaurants. I don't know how they're going to bring so many people into those huge office buildings. 纽约市已经达到7项复工的标准，建筑业、制造业甲小卖业会当开店做生意啊。超有40万人重新登记做工课。纽约是美国疫情上严重的城市，800万的市民超过20万人致病，超有22000个人死亡。即马复工，大众运输系统嘛加强防疫措施。Cleaning, disinfecting as much as possible. Everyone has to wear a mask. It's absolutely required. No exceptions. 根据纽约市长别墅号的资料，美国疫情上严重的纽约市，设备新增加检疫室阳性患者的比例较上低纪录3%，比复工标准的15%是搁较低。毋过因为弗洛伊德事件，过去2礼拜全美各地发生示威抗议所造成的群聚，嘛变做防疫潜在的威胁。目前有22州新增加确诊数量有增加的趋势，20州的病例减少，8州是无改变。世界卫生组织设备是表示，全世界疫情是伫咧恶化当中。Almost 7 million cases of COVID-19 have now been reported to WHO, and almost 400,000 deaths. Although the situation in Europe is improving, globally it's worsening. More than 100,000 cases have been reported on 9 of the past 10 days. Yesterday, more than 136 cases were reported, the most in a single day so far. 谭德赛表示，疫情当回国家目前上大威胁就是伤过头轻松放令，全世界多数人也是真简单地去用感染。疫情发展到近6个月，任何一个国家拢还未到会当放令的时阵。记者综合报道。有一群人脱离北韩走去南韩，就是人咧讲的脱北者。因伫南北韩的边境分反对北韩的宣传单，引起金正恩的小妹金宇正西圣地，甲南北韩互相对话的电话切断。北韩即马嘛放调讲，对昨中昼开始，两边的通信嘛要隆重切掉。北韩大学生拜一大化口号，行上平壤的街路示威，抗议南韩脱北者在边界空飘传单的敌意行为。接受访问的学生，大概是讲甲真激动生气。 고마운 사회주의들의 대단한 활동 모자라 우리의 최고 정까지 훔치는 미신할들은
이런 진실 우리들이 지구상 구호대에 또 있을 수 있겠습니까? 저는 위대한 김정은 시대의 청년 대학생으로서 남성 현당장을 비롯한 모든 적대 세력에게 지금이라도 당장 달려나가 독수의 전체를 안기고 싶습니다.礼拜六，另外一个北韩劳动党青年团成员在平壤集会，相关对脱北者行为大骂。 자기를 키워주고 내세워준 어머니 조국을 배반한 천하의 욕정머리 인간 쓰레기들인 탈북자 놈들이 우리의 분계 연손까지 기어나와 감히 최고 저름을 묻어가면서 사랑하는 우리 조국 조선민주주의인민공화국을 묻어겠다는 이 사실은 치솟는 분노를 금할 수 없게 만듭니다. 北韩这动作一直相关，甲南韩对立，全部因为领导人金正恩的小妹，劳动党第一副部长金武正顶礼拜跳出来严厉谴责南韩，若是歪组织脱北者在边界宣布团单，会甲两韩的联络办公室关起来，并且废除两韩军事协议。两韩即阵透过设伫开城的联络办公室，每天例行2摆电话热线，拜伊真正有登去。而且到北韩官方媒体搁再宣布，对中昼12点开始切断南北韩中间所有通信管道，对南韩工作针对是对敌工作，包括联络办公室、南北韩军方通讯、北韩劳动党中央委员会总部甲南韩青瓦台的热线等，拢会全部关起来。北韩甚至讲，双方已经无必要进行面对面谈判。分析认为，金武正提这散布传单的小事开刀，切断两韩通信，恐惊只是更加大阴谋的一部分，目的是制造危机，加速以后谈判条件。也可能是转移振兴经济最不好的焦点，而是不是就此展现这般企图，也引发外界猜测。记者综合报道。前线直接看镜头，转来咱国内，美军有一只 C-40A 的运输机，车到对日本沖縄起飞，经过咱台湾西部的领空。国防部强调讲，美军拢有照起工完成申请。要搁中国伫同一天，嘛有派几啊只战斗机飞到咱台湾西南部的天顶，咱国军就发现水间赶走。 中共军机搁再侵扰台湾，国防部第一时间主动公布侦查到中共苏凯30战机真侪架次，早起即将进入台湾西南空域。国军除了公布警告以外，空中精神战机也全程掌握，赶紧甲中共军机驱离。不过，为安怎选伫这时间点出现？学者分析，甲美军 C-40A 运输机，同一天经过咱国西部领空飞行，经过台海有密切关系。 中国的不管歼16或是苏30系列的战机，在进行所谓远海长训的时候，通常会伴随着电侦机，很可能共军是由南部战区的广东湛江跟湖南的长沙派遣出来的苏30战机。苏指挥讲，苏凯30战机有远航能力。 中共采取最架次，也就是接力出击，推测毋是执行一般航训任务，而是监视美军机的突发性任务，而且一路低调的飞往南海，由美军 C-40A 运输机早起对沖縄287起飞，飞过贵人顶面，沿着台湾西海岸飞行，经过桃园、新竹、台中，最后才对台南外海离开台湾，飞往南海。美国甲中共军机拢出现在台海，国防部无愿意证实两者是毋是关联性。不过强调，美国军机按停输完成申请，进入咱方空域。有关台海周边海空域的状况，国防部全程掌握。 目前状况都是正常。那通常这种航空器，它预知前方有这种大型的云雨的时候，它可能会避让，也就是避开可能的乱流。所以应该是像台湾的，就是台北飞航情报区 FIR 申请进入我们领空，这样的航路，当然对于说中国来讲，它可能会比较敏感。 苏指挥认为，美军 C-40A 运输机可能在有重要物资也是人员要去越南这东南亚国家，即摆无降停台湾。不过，过去美国参议员访问台湾时，定那坐 C-40的专机降落上山机场，美军专机也不伫上山加油，也是补给。104年4月，两架美军 F-18战机因为机械故障降落台南机场，不引发真大的关心注意。记者综合报道。 那国泰航空昨昏是向强宣布讲要暂时停牌。香港政府伫昨下晡随开记者会，宣布要金钱援助国泰航空，嘛要派2个观察员入去董事会。未来香港政府会成做国泰航空第4大股东。 香港国泰航空初九早起向宣布，公司股份暂时停止交易，引发市场真侪猜测。港府财政司在下晡召开记者会，讲要对国泰航空提供包含78亿港票的过渡性贷款。另外，由国泰航空向港府发行优先股，互港府以195亿港票来认买。未来港府会成为国泰航空第4大股東。特區政府決定透過土地基金投資國泰航空，
呢一項投資並不意味住政府入主國泰。為咗保障政府嘅投資權益，我將會委派2名觀察員列席佢嘅董事會。港府強調，這擺協助國泰航空主要目的唔是隶屬國泰航空，而是因為國泰航空是香港上大航空集團，對香港維持世界金融中心地位非常重要。國泰航空公司也透過視訊記者會，感謝港府幫助公司面對這項史無前例危機。不過，估計航空業要到2023年才能恢復到疫情之前嘅載客率，所以還是要實施第2波嘅特別休假。Today we have announced a new round of executive cuts and a second voluntary special leave scheme for our employees. We're very grateful to our staff for the exceptional support they showed for our first special leave scheme, and we're sorry to have to ask them to do more during these exceptionally challenging times. 受新冠肺炎疫情影響，今年2月了後，國泰航空客貨運大減，2月客運量比去年同期減少5成，3月衰退到9成，4月因公無航班，客運比去年同期減少1半。去年的這個反送中，那嚴重的使它的商務、觀光、shopping 整個的重跌了70%-80%，再加上這個疫情，等於中轉客的人都幾乎沒有了，全部停滯。航空界人士分析，其實去年下半年反送中示威活動不斷，已經讓國泰航空元氣大傷。這陣新冠疫情更加大受影響，這擺港府出手相助，雖然只是派出觀察員進入董事會，不過未來是不是第4大股東身份，來影響國泰航空決策，值得關注。記者綜合報道。咱來看昨昏台積電開股東會，因為今年5月份，台積電宣布要給美國嘅亞利桑那州投資，佮加上即馬美中嘅關係惡化，美國直頭出招阻擋中國華為嘅生意，台積電敢會受影響，大家嘛真關心。台積電股東會初九舉行，雖然今年拄着武漢肺炎嘅疫情，不過是無影響到台積電嘅營運。今年營運有成長，按算會發股利至少10塊。不過美中嘅關係繼續喺咧惡化，難免外界會煩惱華為嘅禁令，敢會對台積電嘅營收造成衝擊。儘管面臨國際間貿易緊張局勢所帶來業務上的逆風，台積公司的營收依舊連續10年創下紀錄。我想大家放心，這出戲還沒演完，還會繼續，所以我們會找出方法來。股東會了後的記者會，訪問到去美國設廠的決定，敢是符合公司的利益？針對這點，董事長劉德英表示，絕對有符合，目前還未定案。那定案了後，會給大家報告未來的計劃。我們還在等一些美國法規在眾院和參院的同意，所以這要 take 一點時間。劉德英表示，雖然目前亞利桑那州已經有完整的產業鏈，台積電嘛真歡喜會當甲台灣的產業拓去新的領域發展。不過，只要台灣在政治的狀況穩準之下，台積電絕對是會在台灣好好啊發展。記者綜合報道。因為疫情的關係，有一寡農場的生意是落7-8成。農委會即馬嘛拍算要推出農業旅遊的進行券，一個人會當補助250塊，而且嘛會使提起買農產品。疫情的期間，民眾減少出門活動，嘛互休閒農場的生意受到衝擊，有農場的營收甚至落7-8成。農委會除了提供業者紓困貸款等等的補貼，已經爭取到的紓困預算，嘛會投入12億，推動農業版的進行券，初步規劃一個人會發250塊。我們國民只要有這個身份證那就可以依照我們的機制來申請來做一個消費。然後帶動我們休閒產業的一個發展。農委會表示，農遊券上緊在6月底的實施，嘛希望進一步會當帶動農產品的消費。有休閒農場的業者表示，看到進行措施帶動生意是真好。不過嘛講，目前已經有不少業者，攏真煩惱行政院推出的3倍券，真有可能互因干那會當收3倍券，無法度收現金。煩惱類似的政策推出了後，因的生意是有變較好，不過現金的壓力恐驚會更較大。等於是相對的，他把這個金額、這個金錢的壓力丟到我們這種業者，那對我們民宿業者來講，其實壓力很大啊。越多，等於你口袋要夠深。全國有300多間休閒農場，接下來農委會會開始舉辦業者說明會，初步會輔導業者列 App， 掃描消費者提供的 QR code， 每個月才閣向農委會請款。不過有業者要是保持觀察的態度，因認為講生理已經稀微幾個月。
即卖有生理来啊，无做是真无彩。毋过嘛惊讲收搁较侪人客了后，就要替政府先贴搁较侪现金，因感觉讲这有淡薄仔为难。记者综合报道。行政院长苏贞昌昨昏去台中甲新竹参观生技公司。苏贞昌是表示讲，咱台湾防疫做甲遮尔成功，所以来要拼经济，要互大家恢复正常的生活，这定着爱靠疫苗，所以希望伊放下赶紧做出来。伫国光生技董事长詹启贤的陪同下，行政院长苏贞昌入去厂区参观武汉肺炎疫苗的实验室。苏贞昌强调，台湾防疫成功，不过疫苗一定要真紧研发成功，全民才感觉更加安心。我们防疫成功了，纾困振兴都很努力在做，但疫苗出来才能让全民安全。苏贞昌找到孙领行政院团队到台中甲新竹参访负责研发肺炎疫苗的生技公司，但市长特别强调，为了缩短研发时程，这项研发程序必须要同时间进行，也增加失败风险。其实，在重叠之中，我们的厂商是冒了很大的风险，因为并不是每一步都会成功。可是时间本来是拉开下，把它挤在一起，那万一有一个步骤失败，那这些投资都拢浪费掉啊。行政院副院长陈其迈表示，政府建议透过奖励甲补助方式来降低厂商疫苗研发过程中的损失。不过，也希望透过无同厂商合作，加速疫苗研发。国光生技是表示，武汉肺炎疫苗上近8个将进行人体试验。候选的疫苗现在已经完成，就是体外的实验，然后现在正在做 GMP 的生产。然后也做动物毒理实验。那当这些资讯收集完成之后，送给这个卫福部的医药管理局，他如果同意的话，我们就可以开始做第一期的人体实验。苏贞昌强调，台湾真无简单，才拄通过4个潜伏期的考验，无本土病例，所以政府宣布边境风险严格管制，过来放松。所以，若是要举办任何活动，拢有责任做好防疫相关工作。相信伫台湾防疫成功了后，疫苗方面也成功。记者综合报道。那7月15要起购的振兴3倍券会当用伫什么款的所在甲范围？即马白名单的内容正在讨论。目前看起来，社会福利团体伫咧卖物件，还有因经营的电商平台，应该拢会使使用。啊，毋过若是要摕这去坐Uber这款客运车，恐惊就袂使。1000变3000的3倍券，7月1号预购绑定，7月15号买起来。3倍券安怎用？经济部长陈延丁去影片来说明各白大杀的价格优待，而且对网络面店有网友话讲，要用1450块来收购，伊讲专卖袂好，起来消费是更加好用。3000变更大，不要让他们的3倍券被人家用依信营收，安尼会了钱，哪像防诈骗。啊，毋过即届3倍券会当使用的名单，确定百度电商引起争议。啊，毋过行政院进前确定，若是线顶附近实体消费，会当来入去适用的白名单内底，目前暂定艺文、运动、旅游产业。另外，经济部最近建议来入去社福、心心障碍等等的公益团体，包括是汉乐、新路旗下所经营电商等等，嘛来入去会当适用的名单内底。像我们在东部、花莲、台东都没有设点，那很多这个地方的朋友也很想要帮助我们，然后来做公益消费。另外，真侪民众坐客电车惯势利用 App 伫网络叫车，虽讲讲是线顶平台，啊，毋过嘛是进行3倍券适用的产业之一。请问是轿车的吗？不离个客电车派遣产业协会表示，可能敢若有合法的客电车业适用，啊，若是 Uber 税级登记是电商，可能无法度做回使用。因为他们是没有申请计程车轿车平台的执照，来请他赶快申请合法的计程车客运服务业嘛，那就是在计程车上的。经济部强调讲，通好使用的名单到底包括倒一寡产业，抑搁伫咧下部会讨论当中，还未确定。但是线顶附近实体消费的大原则是无改变。记者综合报道。地方放送头，咱来看疫情转好，社区的活动嘛解封啊。中华新港的乐龄中心即马嘛恢复利用不同款的运动器材，带社区的乡亲甲时代做伙做运动，振动筋骨。手里有一条红色的球带，脚踢咧，互规身躯的筋骨拢活动起来。疫情期间，袂当有群聚活动，大家只好乖乖伫咧厝内。即马疫情转好，总算会当大家做伙做运动。防疫措施豆放零，社区活动嘛渐渐解封。中华新港乐龄中心就伫咧边境社区办活力课程。疫情
这样久吼，大概无活动筋骨啊，工作开办这课程吼，大家安尼出来活动筋骨一下啦。真侪村民是规家口大人带囡仔做伙来上课，对热身运动开始，老师利用球带做简单的动作，放练筋骨。虽然大家是做甲大力杆、细力杆，不过嘛是学甲嘴笑目笑。我们会搭配一些运动器材，让长辈跟学员们得到学友。运动是一个很好玩，运动的健身养成习惯，最主要是社区的学员们能出来用晚上这个时间互相互动的时候，他们会觉得生活会比较有变化、有重心。饭后行百步，较好开药铺。新港乐龄中心伫暗时安排一寡课程，毋但是要让社区的民众身体更较勇健，嘛是提供居民一个交流互动的所在，小透大家伫咧疫情期间，关伫咧厝里求温的心情。记者综合报道。同款嘛，伫中华市的平和国小邀请学校内底300个学生囡仔，互每一个囡仔伫泰鲁顶头画出家己的梦想。啊，若在泰鲁未来嘛会搭伫学校的围墙顶悬。囡仔兄、囡仔姐一笔一笔伫咧细地的泰鲁顶头自倒纸，甲因心内的梦想画出来。画家为什么想当画家？画很多漂亮的画。太空人。为什么想画太空人？因为我觉得太空人很伟大。有人想要做老师，有人想要做医生，这拢是囡仔对未来的愿望。中华市平和国小搁来推动专人教育，希望开创囡仔伫咧科学也有艺术方面的天分。即卖因为学校的图书馆要改建，学校就邀请学生囡仔做伙创作，甲因画的图搭伫咧图书馆大门口的壁面。我们遴选出300个孩子，这300个孩子有他们自己的梦想。透过绘画之后，每一个人的一个小梦想，就会把它放在这个大的意象上面。平和国小的小朋友也替图书馆号名叫做梦想启航馆。未来图书馆门口的设计会有一台火车头伫咧中，四周围这个大囡仔画的梦想，代表梦想起飞。未来学生大汉返来学校，这也会将做一段真美好的记忆。记者综合报道。生活消息来关心5月份的大水雨造成婚林的土豆浸水，农委会准备昨昏是专工去婚林会勘，经过专家的评估，土豆的算长超过2成，下天然灾害现金救助的条件，所以每公顷的土豆会使领2万4的救助。来到婚林水南乡这个土豆园，农民把土豆扣起来，有的土豆因为浸水翻乌，有的因为好天煞不厌。即届整体损失超过3成以上。当地农民讲，即几工一直落雨，土豆根本就无法度用机器来收成，咱若要请人工是完全无够成本。咱这土豆拄得要收，啊落了伤久，就有烂去安啦，吼，啊，毋则讲即阵要收无啥够工钱啊，所以毋则来讲叫农委会这边甲阮参考一下安。为着要了解婚林土豆受到损害的情形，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找到早起去婚林水南现场勘查。陈吉仲表示，经过农改场的专家研判，因为今年闰4月种植的期间较长，加上5月份2波大雨，造成土豆的损失。找到的公告婚林的土豆列做天然灾害现金救助。这个土豆的收成，我这一看吼，当然知影讲有超过阮的20%的一个标准，就是讲损失超过20%的时阵。就会使领这个安尼天然现金灾救助吼，所以今仔日委员安排这个现场看了，农委会今仔日就会公告，就是婚林土豆的所在吼，会使1公顷领2万4千块。陈吉仲表示，土豆园除了天然灾害现金救助，包括园区整地、有机材料的补助，拢会当甲农粮署提出上悬1公顷3万块的补助申请，协助农民改善土壤。另外，嘛鼓励农民针对土豆来投保，让农民的收入更较有保障。记者综合报道。有国际人力资源业者公布，今年第3季，咱国内7大产业的就业愿望，受疫情影响，真侪公司拍算要请人的信心有较弱。毋过，若是甲世界其他国家相比来比拼，咱台湾的表现其实是算真强。调查嘛发现讲，咱国内第3季起厝的工程可能会大欠工。欠甲真吃力，因为这赚的是艰苦钱，本国的劳工资本就恶找，啊，若即马因为疫情的关系，外劳又阁无法度入来。再投胎就当警察、当律师、当医生。
最近电视剧当咧做的做工的人，描述台湾工人的生活，粗重、垃圾、工课阁真辛苦，是大多数的人对工程建设行业刻板的印象。即卖少年人早就无愿意做这道，包括台湾土木、营造工程产业，长久以来一直有欠工的问题。缺工的问题如果持续的发生的话，就整个工程的一个执行的进度一定是会最受到显著的一个影响。也若认着资源业者表示，受到各国所国防疫的影响，地区观光产业冻点，无薪假加上减班休困，业者引人的信心是降到2011年以来上低。不过，政府推出刺激类似的方案，按算景气要复苏，恐惊要等到年底，甚至是明年第一季。记者综合报道。为着省电，有愈来愈侪乡亲的厝内拢改用 LED 的灯管，也是电火珠啊。不过，行政院消保处公布上新的调查，发现无合格比率超过3成。使用的寿命较长，而且要维护，为着省电，有愈来愈侪民众厝里拢会改换用 LED 电火球。不过前日仔消保处拄实体店面甲网络商店买29组市面上伫卖 LED 电火球来进行检测，结果有3组伫咧色温色差甲颜色性无符合规定，9组伫咧光速维持率，也就是使用寿命无合规定。其中由台湾空保结构化公司进口的康宝高效节能电火球，除了色温无合格，使用寿命漂示24000点钟，实际测试却干那6000点钟。进口商的电话嘛无漂示。根据他们采样，好像是在2-3年前的一个批次，但是那个批号的数量也不多那时候好像那个刚刚好是几百颗，我们稍微做一个初次的一个市场的试卖，后来整个批次的东西我们都去把它清查、把它回收、把它下架的啦。除了康宝高效节能电火球，乌苏朗台选2间业者色温色差检测嘛拢无合格，光速维持率使用的寿命拢讲会当使用15000点钟，不过测试了后拢发现根本就干那3750点钟，甲外标装标示的有争差。消保处表示，最近这几年各电火球的制造业者拢讲配合节约能源的政策，生产各种会当省电而且使用期限更较长的电火球，不过拄检测结果会当发现无合格的几率超过3成，标示的真实性互人怀疑。我们一次也是做5颗灯泡，我们也发现有些业者他们5颗灯泡都不亮这种情形的话，就可以表示出来业者他在他的品管方面真的要加强去管理经济部票监局表示，这寡无符合规定的业者会依商品检验法规定，恢一这个商品的业绩登录，而且通知业者限期回收改正。限期以来无改正，相关会当处罚100万的罚金，嘛会伫咧因进口电火球的时阵搭配来查核，避免业者来软检测的空芳。记者综合报道。再来文化新简介，咱来看地方创生这个名词是对日本来的，是希望地方会当结合地理甲人文，发展出上界适合在地产业。行政院去年2019年定做是台湾地方创新的元年，各县市嘛拢有启动计划，即嘛吸引侪少年家返去故乡。若这少年人的青春梦AM10点，青春咱来帮节目，咱做伙来看。一群无到30岁的少年家，为着要重新展现早期的民俗文化，举办文化办道，要互老大人会当食到记忆中上正港的台湾菜。其实伫传统文化内底，食是一个上容易互忽略的啦。但咱逐工拢咧做，通常食，因为逐工拢爱做，时间一直咧累积，所以一定会变做最重要的。咱政府用家己的方式，找出属于这个时代的台湾味。也伫金门有另外一群少年家，真拍拼在记录在地的历史文化。现在有广告，以前有标语。OK， 基本上标语就是以前的广告。那但是它的广告呢，当然不是卖什么，唯一卖的就是党跟国。OK， 所以你一定要效忠。其实这所在的这个历史真高，唔是讲咱讲民国民国。对一年发生啥物代志，安尼尔，这历史的这深厚的这个所在，你爱用生活去体验、去感觉。少年人的创新，互传统文化伫新时代继续生炭，像并溪田顶的环保正义，都有一群文化工作者来研发环保的田顶，爱护咱的环境。咱会使互咱的后一代看到台湾美丽的文化，互遮的传统的文化，袂去甲环境保护的遮的价值有冲突。
对历史建筑、半岛文化到环保田定，这个少年家拢是为着要互老台湾的文化，会当继续用无共款的方式陪伴咱行过一代搁一代。记者综合报道。世界正心息镜头来去意大利，伫意大利首都罗马北边的50公里外，土家下底有一座1300年的古城。那会去互发现，因为有国际研究小组利用雷达去探测，才发现这个古城，而且画出这个古城的地图，要互大家了解其中的奥妙甲历史。保护维苏威黑山博物馆里带条的庞贝古城遗迹是历史学家想要知影古罗马帝国城镇规划一个线索。而伫罗马北部台北湖国的涂骹，有一座罗马古城法列利诺维。最近比利时甲英国研究团队头一摆靠着先进的碳地雷达技术扫描涂骹，成功画了规座城镇的地图。研究成果发表在这礼拜上新的考古期刊。By some very clever sort of computing software is a series of images at different depths below the surface, about sort of 5-10 centimetre depths. And what you can see is the whole of the Roman town plan from the sort of rubble at the surface through the different phases of buildings down to the subsoil underneath with the sort of infrastructure all laid out in front of you. 法列利诺维在西元前241年兴建，一直到西元700年，拢是罗马帝国一部分，面积30公顷，大约是庞贝城的一半。研究团队使用地球物理学技术，用先进的 GPS 探地雷达车，像雷残相款慢慢扫过规座城市，累积非常多的资讯。经过电脑解读出高解析度的城市影像、神庙、市场、纪念碑、圆形的表演场、大小身躯场，甚至是复杂的地下供水道，拢一一出现，用验证过去对着罗马建筑城镇规划推论。One of our problems with understanding Roman cities is that we've got little bits of lots of them, but not very many complete town plans. So Pompeii, Ostia are almost complete. This gives us another one, and that enables us to see that the stereotypes that we've built up from other sites in the past aren't entirely applicable here. 研究人员对成果真欢喜，希望这项技术进一步应用到较大的所在，也佫无方便挖落去，亲像是已经起了新厝，也是范围伤宽地下古迹。不过探地雷达也毋是万能的，若是拄着黏土的地质，就真歹通过。记者综合报道。世界遮尔心息，安尼咱一定爱保护环境。欧盟伫今年的生物多样性国际日，提出一年200亿欧元的绿计划，要用10年的时间，把欧洲3成的土地甲海洋划作保护区，要种30亿丛树仔栽，互各种生物会当生团。欧盟执委会伫今年生物多样性的国际日进前提出一项1档200亿欧元的绿计划，全部27个内容包括要伫2030进前，甲欧洲3成的土地佮海洋列作保护区，碳含量高的所在，佮列作严格保护的项目，而且进一步的限制范围内底人类活动。目前欧洲只有3派土地，佮有1派海洋受到严格保护。另外，未来10年内，佮爱种30亿株的树苗，减少5成化学性蚊仔水的使用量，而且佮会鼓励有机的农作。过去40年，因为人类的开发，互野生动物的数量是减6成。联合国去年公布一项全面性生物多样性的调查，是讲已经有超过100万种的动植物有灭种的危机。At an unprecedented rate, and now with around 1 million species at risk of extinction within only decades. We literally threaten our own life, our health, and our well-being. 不过，历史和平是指出讲，欧盟今年干那是内地咧推广牛排的费用，就500万欧元；逐档开伫咧饲互人种的动物，佮有生产饲料的费用，是伫280亿到320亿欧元之间。而且，欧盟境内超过7成的农业用地，拢是摕来饲互人食的动物。记者综合报道。天气报你知，咱来关心天气。今仔日甲明仔2天，除了东北部、东半部甲马祖有局部短暂阵雨，其他所在拢是多云到好天，高温会到34度。若过昼了后，山区有雷阵雨。最后来关心今仔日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4度。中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3度。
东部的温度上低26度，上悬34度。东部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5度。外岛的温度上低25度，上悬31度。来关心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乡亲收看今日公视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明仔载同这个时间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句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DJ TK。我来念歌咯。即马的少年家拢读 hip hop， 台湾的 hip hop 是念歌，唔对。今仔日我要甲大家介绍的主题就是念歌。念歌汉字写作念歌，罗马字写作了念念。歌哇歌，念第7条，歌第1条。念歌嘛叫做念歌，是一款传统的民间艺术。伊是念歌的艺人弹乐琴，下大弓弦伴奏，家己弹家己唱，哪弹哪唱的台湾民间歌谣。念歌的艺人，民间尊称因是歌仙，亲像吕柳仙、吴天娥、杨秀卿，拢是台湾真有名的歌仙。念歌咧用的曲调叫做歌调，概述上用的就是江湖调，像他拄仔唱的“我来念歌咯”，就是江湖调。念歌对歌仙伫庙埕、地楼、广播电台、电视台四界流传。歌仙为着讨叹，有时会互人请去卖药啊，伫庙埕念歌苦人客。念歌的歌词，有的人会甲写做细细本的歌册，互册店卖，伫民间流传。歌册的内容百款，有劝人做好代志的劝世文，像劝世歌，嘛有一寡古早的心魔传说，李罗车、老东海，阁有台湾的历史故事、桂花园，流传几啊百年的民间故事，像义察聊天顶、社会发生的事件等等，会使讲是台湾的文化宝库。甲念歌唱曲加减有参考的小意有：袂晓下弦啊，顾光线；袂晓分吹，顾吞烂。意思是咧考试，人袂晓，佮爱加深；毋捌加捌，佮爱点。另外一句小意是：功夫到厝，要食就有。意思是讲，咱人若有一把好功夫，食清就免烦恼。是咧鼓励人爱有家己的专长，后摆就唔惊夭寿。溜、念歌、歌仙、乐琴、大弓弦，袂晓下弦啊顾光线，袂晓分吹顾吞烂。功夫到厝，要食就有。
念歌是咱台湾真重要的文化，大家会当听念歌，实在搁较侪台湾的故事。咱今仔日的大江一个的广告者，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